你这个要是在南方还行，你要在北方这脚可不行啊。北方的话呢，应该红龙是吗？对，北方冻脚都冰是吗？都零下都是。哎，对对对，那冰下的话是没有去试一下的话还不知道。是啊，是啊，我就那两天我用手机查了，你今天那个查了。你是哪里的？我是广东陆丰的。不穿鞋啊9年不穿了。9年不穿鞋？我在山上修行了，苦行。是佛教还是道教？佛教。佛教。修大从妙好良心。你这个要是在南方还行，你要在北方这脚可不行啊。北方的话呢，应该红龙是吗？对，北方冻脚都冰是吗？都零下都是。哎，对对对，那冰下的话是没有去试一下的话还不知道。去南澳是吧？哎，这个步行大概是9个小时21分钟。哦，9个小时。对。哦，9个小时到南澳。你不可能一下走9个小时啊，你得走1天或者2天。你今年有多大啊？我51，73的啊。潮汕站你是步行过去啊？步行过来的。从潮汕步行过来的？潮汕站步行过来。是多长时？是多少路？它显示啊，30公里7个小时。30公里7个小时，那就刚才查去南澳了。去南澳刚才是9个小时。这查起来相差多远？相差不是特别远，相差去潮汕站2个小时。查51公里到南澳。51公里。对，到那边是那个高铁站是潮汕车站是31公里，是相差20公里。对，相差20公里，2个小时。他听说还有一段大桥走不过去的，去南澳。去南澳对，是要过一个桥的。哦，这个桥是比较长的。哦，你现在晚上住哪里啊？我这几天都住在这里。在这儿是吧？有帐篷吗？帐篷我这几天基本上不想帐篷。我有帐篷，还是试一下冷气，这都感觉我的这个身体怎么样？这2天风比较大。那不怕。我以为在野外生存已经9年了。这个风，这个不是风，我在高山头啊，一刮，整个帐篷满一个晚上都在飘。哦，那我这儿有鞋，我可以给你一双。好多人都给我鞋，都没有抢，我说不需要，不要穿了吗？因为我在山上，你上石头，上坡下坡啊，还是一种苦行的行为。哦，是一种苦行，这叫苦行僧。不知道吧？你这是带发修行的。带发修行，我们这个形象没有关系了，与修行没有关系。我们心脑习气不给的话，你穿得再好看，就害了自己，就骗自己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